开好空调了 ，Panasonic 我喜欢。没事，这个空调好。哇，很大风哦！现在我来测试一下，跟我的朋友一起说话吧。哦，看来是不用了，因为期间尝试，所以刚才不用了，不能进去。还是静静待在家吹个空调就好了。空调很凉啊，都喜欢。哇哦！看来我决定是要搬新家，从后天就开始。垃圾桶里面有冰淇淋、洗衣机。对呀，洗衣机跟我以前的小屋子怎么不一样呢？哎，不管啦。